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, 我是 Dan. 今天我们来看一下 前一阵子 引起共愤的 韩国养父母事件的最新后续。 首先在昨天, 韩国检方根据参与成因二次验尸的两位法医学者的意见，将罪名从儿童在这改为 起诉了养父母，而在验尸结果成因的死因是因外部压力胰腺折断，腹部失血过多而导致的。在发现当时，成因的出血量是600ml，考虑到孩子的年龄跟体重的话，这是全体血液的90%的量。两位法医学者表示，成因从受养后的6个月期间，一共发生了7次肋骨骨折，这代表了不是一次，而是长期受到了虐待。而位于脊椎部分的胰腺被外部压力而折断，很可能是在躺着或者是将背部固定的状态下施加了压力。如果是用脚踢的话，肌肤上会出现伤痕。但是受害者的身上却没有，而且在事发一个月之前，养母有做过胸部手术，因此很难用手施加力量，所以用脚底踩上去的可能性是非常大。 目前养父母还是主张，因为孩子不好好吃饭，所以用手打了几次而已，也因为自己胸部手术的疼痛，在抱孩子的时候不小心将他落下了而已。然后在昨天，养母跟成因在电梯的 CCTV 被公开后，再次引起了网友们的共愤。在公开的影片里能看到电梯门打开后，养母用力将婴儿车推进电梯里，而婴儿车碰到电梯墙面后才停止。这时候被吓到的成因一直都是紧握着婴儿车的把手，然后在电梯开门后，养母再次用力推了婴儿车，导致成因四脚朝天。但是好像养母的气还没消，再次用力晃了一下婴儿车，然后在这里最傻眼的部分是，在韩国疫情越来越严重的情况下，养母自己带了口罩却没有给成因戴口罩。看着这个紧握着手把的小手，真的是很心痛。但是好像不是所有人都跟我们一样，今天有位被网友们质疑是养母的阿姨的 IG 发了这些内容的贴文，对这个污名真的很遗憾。但是能证明是无罪的话，也是很心痛。但是好像不是所有人都跟我们一样。今天有位被网友们质疑是养母的阿姨的IG发了这些内容的贴文，对这个污名真的很遗憾。但是能证明是无罪的话，也是很心痛。但是好像不是所有人都跟我们一样。今天有位被网友们质疑是养母的阿姨的IG发了这些内容的贴文，对这个污名真的很遗憾。但是能证明是无罪的话，也是很心痛。但是好像不是所有人都跟我们一样。今天有位被网友们质疑是养母的阿姨的IG发了这些内容的贴文，对这个污名真的很遗憾。但是能证明是无罪的话，也是很心痛。但是好像不是所有人都跟我们一样。今天有位被网友们质疑是养母的阿姨的IG发了这些内容的贴文，对这个污名真的很遗憾。但是能证明是无罪的话，也是很心痛。但是好像不是所有人都跟我
相信吗？好可怕，这家人都是不是有精神病？不是的话，这是正常人的思维吗？哇，看着天文后吓了一跳，他以为他信基督教，所以所有信基督教的人都会拥护他吗？虽然我也是宗教人，但是对这个事件也是非常愤怒，这根本就是在出卖宗教，希望能受到惩罚。乔音事件我会继续给大家追踪后续的。下一个消息是去年爆发的普宁森夜店事件的导火线金姓男子，昨天突然在自己的 IG 上传了从军系的成员熊恩的照片后留言。2018年11月23日 JM Solution Burningson Party DJ 从军系的熊恩，我问你一件事，那天因为被药迷昏流口水的女演员到底是谁？连警察都无法进入夜店内部呢？当天的 VVIP 你应该都看到了吧，熊恩，那天那个女演员是 H7，那天要上来在夜店打我的那个人是不是森利的朋友？你们应该知道不是吗？赶紧供出来吧，不剩几天了。广州的儿子森利，等待你退役的那天，我的记事本里有你们的名单，是要被我一辈子缠着呢，还是要一个个说出真相认错求饶，就看你们的选择了。对他的 IG 虽然有很多这样的留言，给金某的勇气拍手，因为你金某金姓男子的勇气真的是很厉害，请重新调查夜店事件解开真相，但是也有很多这样的留言，你觉得学员是目击证人的话就拿出证据来发文呢，自己觉得他是证人就这么没礼貌的说着评语强迫他发言吗？这金姓男子本身问题也很多，如果学员有做错的话直接爆料或者是指责就好，为什么要问学员那个女演员是谁呢？你怎么自己不爆料演员是谁却来威胁学员呢？金某，你自己不要再假装自己是受害者了，你现在这愚蠢的威胁真的只是丑陋的加害者，有话就对警方检方说，不要透过垃圾媒体来传达你的剧本。对于金姓男子的发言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